经常淋雨会不会秃头呢？就自己会不会？我觉得会，因为以前我们都听人家讲说我们现在空气品质不好嘛，所以如果下雨的时候呢，雨滴就会带着空气中很多的化学物质啊、悬浮粒子啊，就会滴到你的头上啊。对，所以我记得有一阵子大家都在讲酸雨酸雨这件事。对，所以蔡医师呢，是不是真的会秃头？好，这一题的答案啊，其实是错啊。对，是啊，不会吗？对，其实你淋完啊，大家可能对雨啊不要太害怕，这本来就大自然的东西。那当然就是前提，如果说真的是酸雨、空污很严重，那种就不要太常去淋。那头皮很容易会毛囊炎啊，会这个细菌感染啊，或者是头皮发炎，那种真的反复的话才会真的掉头发。那如果说你只是一般那种雨水啊，比如说像是菲律宾啊、印尼啊，哦，他们下大雨的时候大家都拼命出去，为什么？免费的水可以洗澡洗头。